今天啥标准，周导？今天200块钱10个菜2个汤。第一道菜猪肝银耳拌黄瓜，第二道菜五香绿大鸡，第三道菜酱香猪前肘，软烂入味，皮糯肉鲜，真好吃。第四道菜四喜丸子，第五道菜香酥大虾，第六道菜酱香猪蹄，第7道菜白玉骨炒肉，第8道菜椒汁大鲤鱼，第9道菜莲藕炖排骨，第10道菜梅菜扣肉，第11道菜酸汤姜丸，第12道菜金针酸汤。